俊学，我跟你说，我有一个梦。就是到芬兰。到芬兰，你知道芬兰有什么，跟我们台湾有什么不同吗？他们的人，他们的老人，我们的福利，老人福利呢？我们的老人福利是，后端的。芬兰呢？芬兰呢，他们花了一些钱盖运动体育馆，然后让这些老人去体育馆，进到体育馆里面做运动。跟我们现在台北市的运动中心不一样。不一样，他们是就是一个老人为主。对，他就是一个体育馆，然后这些老人进去，第一步就是先在地上爬，先在地上滚。翻滚，爬完了以后去走那个平衡木，对，走完平衡木以后跳木马，对，然后跳弹簧床，然后上那个高低杠，上双杠，对，然后到最后是上吊环，对。我有一个梦，我要去参加他们的老人计划，这样很好。他现在头应该是有枕到枕头上。有，先有。好，那我今天就先到这边了。好。对。所以以后你再来看。所以你刚刚说老人呢是只是，做一些散步，但是在北欧他们对老人有不同的期待。嗯。那我对我自己有不同的期待。嗯。OK， 好，今天就到这，时间也很晚了。好，谢谢你。不会。谢谢你。不会。